同志们在家啊，这个水一定要有气炒热，不要凉水下，要不是它下锅以后它紧不住，容易散。沾水不给它沾。我这速度一般吧，也不说太快，也可以。丸子几圆都可以了。你要叫它圆周的，给人家的拇指刻量，那不可能。我记得也有大的有小的，也不太均匀，反正是差不多。这在饭店呢，用咱另外清的那个汤，别的要选。咱在家一般，咱往哪弄清汤啊？就这原汤原味、肉香味，把这馍，但是一定要洁净它。